来到英雄联盟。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哎，问个问题，三狼加蓝 buff 加蛤蟆能升到三吗？又挂机了，嗨，玩卡萨丁的都这样吗？刚好三级，行，明白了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有意思没？有意思吗，兄弟？你跟我在这玩，你说你缺个桶，你还要跟我打？闪现！没事的，追不着我们。一级没学抠，哎呀，把我自己闪给我打回来了，给我来了个二连捅。闪现换闪现，不亏。要比如我了，开始。能杀啊，死了得了，没事，死了也赚，死了也是赚的。而且我估计包女儿可能要来了，不 A 那个就走了呀，不 A 那个也走不了，我被减速了，我多 A 几下兵，那包女儿我估计一会儿肯定还得来，你知道吗？百分之百得过来，所以这波我们就不拼了，让他崩。啊，包女没在。要越我塔了呀，不要好好玩是吗？哟，这都能崩着我，
哟，你也没招啊，这塔下兵太多了。哎，刚才那个桶不让他炸着就好了，那个桶让他炸着了，稍微反应慢了一点。最终我们还是没有抵挡住对面的月塔，失败了。不是这船长这玩意儿，那搁塔下就丢你，你是咋整？就一直丢。他们家打野就搁旁边，你也没有回血，就一直搁那丢你。丢一下一个不灭，丢一下一个不灭，然后放个桶。那桶稍微没打好就炸着了。先来个鞋吧。区区还是够的。他应该还没有传送，然后大招还用了。三层塔皮费点劲，他怎么活这么快啊？我决定咱厕所回城一波，好久没厕所回城了，回一波。让人下当了吧？你看，我一上去他就别我，我再往前上点他就拿桶炸我。哪里护哨的呢？留点蓝啊，多留点蓝。他们拿不拿小龙不知道啊，拆没得了，快点拆吧。
这把还是黑漆。从今以后我决定了啊，断他们节奏，这传送保重。从今以后我决定了，只要我出提亚马特我就出黑漆，我出完提亚马特再出三项就行了。这发育时间就有点长了，稍微有点跟不上节奏，那个死亡之舞出的有点慢。团长好像是哟，可以可以打这波线上 AD nice。我把下路拆了，团长刚才没闪，那个假身稻草人闪的，然后你看着好像是团长闪现了，他能闪吗？他跟我闪现一块好的，等一会儿钱来个水银还、哎、中路拆了就差不多了，下路也拆完了，上路也拆完了，先插中路。三界上赛季王者八百点啊，啊这么狠吗？哎呦，我真扯不着。上个赛季，这不钻石三的吗？把峡谷打了。勾的可以，不好上啊，兄弟！呀，这把龙王杀了，可以。
死得其所了。团长好像觉得自己是有点无敌了，我这一瞅，喷劲吹得好啊，好好兄弟。分女儿真是我的好兄弟，小龙兄弟们，我们马上12级了，峡谷打了，把一切可以拿的资源都给他拿下。哎呦我操，螺旋丸，我上去收兵了啊！卡萨丁搁下路呢，收兵了，收兵了，收兵了！明金收兵，其实这猴出完提亚马特，直接出黑切挺厉害的，不用出三项。上路二塔没了，没有人守着都。这就好比是一个鳄鱼，你说你鳄鱼能出三项吗？也不行，不太适合，是不是？黑切便宜。对，这么出成型快。那样出太慢了，没有两件套有点弱，而且脆。哎呀，这个应该给队友的啊，这不应该自己拿了，差200块300块。主炮准备发射，我这你自己不要去把他们都杀了。Nice， 拿下！我说这死的有点快呀，这。我撤了，兄弟。溜了溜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一会儿丢大龙啊！哎呦我操，这不白送了吗？闪现了啊。不过也没事，他们也打不了龙就行了。
等会儿团，不用等会儿团，把船长杀了。可以大龙，我有大招。那 ADC 咋没来呢？过来呀 ADC。 小龙也行，那小龙吧。呀，这包女儿21层杀人书呢。可以啊，包女儿。但其实我是不太清楚，这包女21层杀人书有什么用？我操，这怎么吹的我？只要俺们家有卡萨丁，就不可能让包女翻盘，知道吧？这包女相差卡萨丁还是差了点劲。哎呦我操，瞬间爆炸！打大龙说句实话就是给对面机会，不太好打大龙，最好是中推。真的打龙就是给对面机会。他干嘛呀？他点灯笼。龙王挺爱秀啊，我这一看呢，他咋那么秀呢？打个针眼儿，这人咋瞬移呢？大龙吧，要我说这回可以大龙试一试，因为我们人状态都不错。做一下龙坑视野，来来来来来，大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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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直接打大龙了，直接打龙的包女搁家里头呢，这条龙势在必得。哎呀，这是五打四团灭了啊！螺旋丸来了。
其实也没事儿，可以接受。虽然我们家团灭了，但是结果还行，其实也不是那种接受不了的情况。哎，这龙王怎么打 boss 呢？这个人呢，护甲也不是那么很高哎。恐惧，沉默，吸，漂亮，小龙拿下龙魂。乱了，对面有点。别给我送钱了，我可求求你了！你老给我送钱干什么玩意儿？把中路推了。先走不走，扛塔好撤。 ADC 死了，溜溜溜，兄弟溜了。卡萨丁死了，卡萨丁为啥死了呢？俺们三个人还推不掉一路吗？这啥玩意儿？卡萨丁咋死了呢？虚空行者啊！虚空行者十八级了。哟，这都是些什么玩意儿？噔噔噔！叮！快跑！这船长快来追我来了！把船长杀了 ，nice！ 又来一波螺旋丸，哎呀！杀包女儿，没钉就GG了吗？没钉也不GG呀、啊。